小脚丫弯腹弯腹大步走。今年是我们高一2023年招生的年假活动，想必大家大步大步走来这边一定都很不容易，请各位大朋友小朋友还有爸爸妈妈们先给自己一个热烈的掌声好吗？好，那我们的这次的活动呢是由高一小儿部新生儿科、神经科还有眼科部、复健部还有爸爸妈妈做一些勉励。那我们首先会先邀请我们的罗晨瑶副院长来为我们勉励几句。都是父母亲的一个心头肉、那小孩子可以平安的在三四周内能够逐月的生产，那当然是最幸福的事情了、但是假如小孩子三四周啊，实际上就是我们出生的一些我们讲大概就是早产的小孩子出现了、那但是我们出生这个早产的人啊。那实际上出生了以后实际上会面临很多的挑战这个挑战随着他们的克数假如这个周数越少克数越少面临挑战当然就是越多了那高一在整个陈主任的带领团队之下其实面临挑战事实上是越来越多了那像我们今年呢大概有将近150名左右的这个早产儿在我们高一的团队照顾下能够成长那实际上我们呢在1500公克以下的那么有超过50个，这都比往年的速度还多。那甚至在1000克以下的还有20个哈。那还好在陈主任他们的整个新生儿科的带领之下。那让这个上那个存活率超过大概90%以上这是我们高一整个团队来讲，非常莫大的一个光荣了那这个是请代表月光向陈主任他们做最大的一个敬意的那今天是一个非常开心的日子了那不用说这个小宝贝是大家的大来宾了那么本来我们以前以往都有请这样的。不过因为疫情的关系，大概是到已经办了有2年的时间。那今年呢，终于要登入这个请各位这个大宝贝们，还有各位家长们、父母们能够来跟我们这个新生儿的这个照顾的团队跟他相见欢，那互相勉励，那互相知道说这个以往的照顾的一些情况，也让我们了解到说。这个整个成长的一些过程心意跟过程那我们也代表这个王院长向各位亲爱的家长还有小朋友们致上最大的一个致意那么也代表这个也祝这个今天的早产的活动能够圆满顺利谢谢大家龙龙帅龙部长部的龙部长还有我的现在的合作的好伙伴小儿部的徐忠老部长那一起来跟大家做一些讲话那在高一的话其实从妇产部从儿医部到后续的我们后线的一个复健部我想对全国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因为这样的小早产儿的一个照护在前端在医院端照护好要其实我们后续很担心的是他会不会走上这个早产跟人家不一样的道路所以在高一是全国唯一在出院后早产儿一出院后就会直接安排比如说来我们复健部到其他的一些到眼科部等等去主动回诊主动的积极的一个观察跟治疗的一个医院那所以会让早产儿们在后续的发展会发展更好那这是我们复健部提供给大家那也是对今天跟各位好朋友跟大家介绍这样的一个业务那就希望今天活动顺利那10点以后我们复健部安排了很多的一个带早产儿活动的一个节目那希望大家尽情的享受那谢谢各位各位家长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好高兴大家因为今天终于
近就是又是我们一个验收成果的时候了，很多很多我们没有看到的小朋友长大，因为顺利了，我就没有看到你们顺利了，所以就是这个时候回来看看大家。好，那因为我刚刚没有办法现在报到处跟大家相见，就是因为刚刚又去打了一个600多颗小朋友的那个打针。你们在座有些小朋友都是我打针的，啊，这样打了那个针，打营养针才能够顺利的长大。所以在这边看到大家真的非常的高兴。好，那其实今天办早产回娘家也是我们一个成果上面的一个验收哈。那各位家长，其实我想当妈妈都会很辛苦，尤其在最前面的时候，在产科这边的照顾，可能要安胎啊，然后要早产了啊，然后我们大家都会很努力，希望能够孩子在能够多留几天。那所以呢，我们最开始其实从产科开始，然后我们的这个新的科就会做一个接手。好，所以可能各位可能在这个产前召会的时候，应该有被我们的这个医师们就是有点恐吓到说，啊，这个孩子如果出生，可能就是会被急救，会插管哦，会住到小这个住到新生儿加护病房哦。好，那的确我每次都觉得去跟家长聊这件事情，都觉得好像去恐吓爸爸妈妈一样。好，但是真的它就是一个事实。不过呢，我们很期待就是经过新生儿加护病房的我们的团队的一个治疗之后，大家都可以平安顺利的长大。但是这个平安顺利其实有非常的团队在一起支持着，所以除了最开始的新生儿的照顾以外，尤其是呼吸治疗的部分的照顾，还有营养的照顾，这个都是非常重要。所以我们也很谢谢院方提供给我们新生儿加护病房有非常好的呼吸治疗的设备，我才能够依赖这些设备，把你们的孩子能够顺利的养大。但是呢，早产的一些并发症，像是视网膜的这个病变，像是这个后来的发展迟缓，或是脑部的一些出血的问题等等，这些都是我们不乐见的。所以我们团队其实也非常积极努力，在做很多的一个预防措施，希望可以减少这样子的并发症的一个发生。所以可以看到大家蹦蹦跳跳的来，其实对我来讲是非常非常的高兴。所以像眼科部啊，刚刚有提到眼科部的眼科，今天也会有眼科的检查哦。眼科部的医师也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配合的好伙伴。那像复健部，同样的在这个物理治疗跟职能治疗部分，也都给予很多小朋友一些协助。我想各位家长可能有时候历经到自己的宝宝，就是在出院前就是没办法喝奶，要带哺喂管的样子。那其实后来也是透过我们的口腔复健，慢慢可以把这个鼻胃管能够移除，才能够顺利的回家。所以呢，孩子能够顺利的成长，在高一里面其实是一个多团队的一个合作，然后能够让孩子们可以真的像正常的孩子一样，这是我觉得非常得意的。因为我最近知道说，在我们大概在想想，他现在念高中一年级，那应该是15年前的有一对双胞胎，那他后来呢刚好就来高一大上课，那个姐姐就跑来找我，后来我才知道说，他的姐弟两个双胞胎，一个念雄女，一个念雄中，小时候还插过管呢、啊。我看了照片，我自己都觉得眼泪快掉下来了。还有另外一位是1000多公克的孩子，现在也是念雄女一年级，所以我现在觉得很高兴，因为我在高一大高雄医学大学的科系里面也有我照顾过的早产，现在是我的学生，所以我们很期待，就是各位。虽然是早产儿，但是之后其实就是跟一般的小朋友的成长都是一样的，这是我们对各位是最大的期待。那我在这边很高兴的讲这些话，然后也希望今天的活动整个顺利，大家都能够很开心的参与其中。我们今天安排一些很有趣的活动哦，待会还会有切蛋糕哦。好，那我就不方便剧透了，我们就把时间交给主持人，谢谢大家。那相信大家从一开始我们的同仁呢，就是帮我们制作了一个影片。那想向大家分享，就是教小朋友在成长的过程中，慢慢的从我们很多不安、辛苦，但是慢慢转变成喜悦这个过程。那我们希望这个喜悦能够与大家有同样经历的、类似经历的，我们一起来做一个分享。嗯，不错。
开心哦。由副院长来帮你做一个抽奖的一个程序。脚踏车的得主是雨乔。回答最大声可以拿到今天早上。哦，我看到有一个小帅哥回答问题很有精神，要想先送给他小礼物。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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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来中间这位帮他拍拍手。成成，吃戳戳猛擦，第一个步骤要打开什么头？有人知道吗？后面好像有人说火车头。哎，不是啊，火车头是要出去玩呐、啊，要打开什么头？恐龙头，什么头？水龙头啦，很好，我这个妹妹很棒很棒，来来来，送给她的可爱故事书，也帮她拍拍手。啊，要加什么东西在手上搓一搓？哦，反应很快，来送给你的小礼物，很好很好。那再来考考小朋友，他最后洗完手要用什么纸把手收藏啊？后面好像有人说报纸，喂，报纸越擦越黑啊，什么纸？擦手纸，很好，来来来来来啊，这个帅哥很有精神，还有后面这边也有一个帅哥也非常有精神，来来来来，帮我送这个，好啊好啊好啊好，来我从这边走好了，这边有通道，来，啊，哈哈，好，谢谢，来一二三。除了擦手指用毛巾可不可以？也可以啊，总之
记得哦，要把手手擦干就对了，对不对？哇，所有的小朋友都太厉害了，帮自己拍拍手，掌声鼓励。那今天大家都那么厉害，我还有一群更厉害的好朋友来到现场，等一下呢，我们要一起欢迎他出来，来参与我们今天的洗手活动。各位同学，刚刚有说我们洗手要打开一个什么头？水龙头。然后要加什么东西在手上，把手手搓一搓才会有泡泡哦。肥皂或洗手乳，最后用什么纸把手手擦干？擦手指或毛巾手帕，对不对？那今天呢，我不是一个人来洗手，我今天带来一群洗手小队，从很可爱的动物王国出现，所以我们双手伸出来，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的爱洗手小队，掌声欢迎。第二一位，大家好，我是章鱼泡泡，一起说。很好，第三一位往前一步。大家好，我是水泡泡泡。一起说。水泡泡泡姐姐好。很好，第四位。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好吧，不要紧张。大家好，我是金毛狮王姐姐。一起说。有精神，但是洗手呢，我还需要一位小帮手来帮我们示范一下如何的正确洗手，可以一起打击肠病毒，可以赶走流感病毒。那这样子好了，数到三，找一个举手最快的小朋友，请他来当我的小帮手，在台上示范一下，看看哪个小朋友听到三的时候举手又快又有精神，我就请他来当我的小帮手了，好不好？听到三就举手，台下的同学准备好了没？好像只有女生准备好耶，男生跑去睡觉了吗？再次准备好了没？听到声就举手，预备没？一，还没啦，还没啦。一二，不要紧张，不要紧张。三再举手，哎呀，深呼吸，缓和一下，吸气，吐气。二，还没啦，还没啦。二，三再举手，一跟二举手是要去上厕所的小朋友，好不好？好，来，听到声就举手，预备没？一，二。哎呦，绑一下鞋带，没有啦，刚刚鞋带掉了，准备啦，不要开玩笑的，认真的，看谁举手最快，就拿请他来当我的小帮手，预备备，一二三，哦，我看到有一个妹妹举手很快，在正中间的这一位，黄色衣服妈妈旁边的这位小朋友，对，就是他，就是他，啊，请麦当劳姐姐帮我们带陈恒，对不对？我们一起说陈恒好，一二三。那请问陈恒同学今年几岁？四岁。四岁啊，今天是谁带你出来玩？妈妈。妈妈。还有爸爸。还有爸爸，很棒很棒。陈恒有一点点小小的紧张，不过他很厉害，我们再帮他拍拍手，让他不要紧张。最大力的一次，一二三，耶！陈恒怎么长大了？忽然间 give me five 一下长那么高，哦，那这样子好了，以后我们多多 give me five， give me five 一次长高十公分， give me five 第二次，啊，我认错人，我想说 give me five 一下，你怎么就长那么高了？吓我一跳，他已经剪头发了哈，再一次 give me five， 一二三，耶，哎呦，陈恒啊，你怎么又长高了？哇，每次 give me five， 啊，我认错人，你都不叫我一下，这样子我们要演很久呢。我们来跟大家示范洗手了，请问洗手第一个步骤要把手手弄湿，对不对？对。那你觉得后面我们四个爱洗手小队哪一个可以把你的手手弄湿呢？我们试试看大象水水好了，好不好？好，因为它的名字里面就命中带水，所以它叫大象水水啊！来来来，我们大象水水来这边啊！哦，大象水水的头上有个水龙头，那所有小朋友，我们要用魔法咒语把这个水龙头的水打开。来，双手伸出来，跟我一起念，一起做动作，一起说：打开水龙头，打开水龙头，冲湿两只手，冲湿两只手。
的小帮手手手应该有湿湿的。手手有没有？把双手举高。还有我们医师叔叔、医师阿姨、护理师阿姨，还有社工阿姨叔叔，我们手手举高，要来给大家一点水。大概早上大概是有超过超过700个人了哈。那大概整个在我们新生儿那边的大概两成多，那低于1500公克以下的大概50个了哈，占三成。那另外低于1000克以下的大概20名，约四成了哈。所以我们今年到9月已经有超过40位1500克以下的新生儿进入加护病房了哈。那现在已经，我们现在好像已经有20个位在里面了哈，对对，小1000公克，今年小1000公克，超过20位在新生儿加护病房。对，那主要其实是我这几年早产的这个比例其实有在上升，那我们也很期待，就是说呼吁说，就是早产的预防从产科这边开始，也从就是准爸爸准妈妈这边开始，就是能够去注意一些就是会有早产迹象的这样的事情，然后尽量能够预防或避免，那真的不行的话当然就是要及早就医。那其实有些故事是有些妈妈会觉得自己可能肚子痛第一次生产觉得肚子痛应该再忍一下就好了，等到比如说先生下班再一起去医院，可是有时候这样都会太晚，也有可能孩子就已经有早产的迹象了哈。那这个是第一个部分。那第二个当然就是说，如果以孩子出生了就是早产，那我们当然就是希望各个爸爸妈妈能够依照就是加护病房的医护同仁给的建议，然后去好好的去帮孩子就是做一个照护。那其实对妈妈来讲，通常都会觉得有一些就是那叫做 guilty 罪恶感啦，就是说好像生了一个早产的孩子都是妈妈自己没有照顾好，所以孩子才会早产。当然早产原因非常多，并不是有些大部分都不是妈妈本人可以控制的，但是一旦生产下来了的话呢，我刚说就是依照这个加护病房的医护同仁告诉妈妈要做的事，那很重要就是一件事就是喂母奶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常跟妈妈说，你不用担心不用焦急，但是你现在可以帮孩子做的事情就是做便当给孩子吃，那这个便当就是满满的爱的母奶，那这个母奶可以提供这个孩子一些很好的养分以及免疫力。那这些孩子其实住院，像是如果是小1000公克的孩子住院其实都非常的久那刚刚像罗夫也有问到我说那会住到多久呢那可能是住好几个月半年以上等等的这样子的一个时间对，所以这样的时间其实大家都要有一点耐心，爸爸妈妈其实都有耐心，医护同仁都会好好照顾宝宝的那大概就是这些。那我想还有一些并发症的处理的部分也是一个很重要，那其实我们在孩子后续才就能够平安出院，可是后续还是需要做的就是一个复健的部分。那复健它很能够，我常跟家长说复健就是补习啦，你会让孩子上学前去补习，那其实呢你就是让孩子还没去读书前，然后送早产的宝宝回来医院去，就像去补习班补习一样。所以我们复健部的这个林主任在这边，你可以请林主任再讲一下关于这个早产复健的部分。其实全面性的，当在早产的还在医院住院的时候，或许是一个月两个月甚至六个月这个时间，他可能连翻身转位吸母奶等等，那当然刚才可以看到他可能还是需要用氧气，可能需要用胃管，但在复健部在这个时候就会积极的怎么样吞咽，一个吞咽的刺激发展 的一个诱发，让他能够追上其他小朋友。那出院以后，高一也是全国唯一让这些早产儿出院的时候就积极的帮他主动挂复健科，让他积极的来复健，这是全国所倡。因为我们知道所有的小朋友在3岁以前，他的脑部发育会到达 90%， 到6岁以后，他脑部发育基本上是完成的，所以我们一定要在这个最早期的时候，在
所有的一个积极的介入，包含复健早期疗愈的一个介入，让这些小朋友走向跟其他小朋友一样的道路，不会发展迟缓。啊，这是我们部现在在做的。谢谢我们说这个好吗？这样可以，没关系。好，那爸爸妈妈有需要访问吗？还是有需要特别说吗？不是，就是很感谢高一的协助啊，因为医生他刚出生是688克的早产儿，对，那。也感谢那个高一那个细心的照顾啊，在这个五个多月后康复有回去了，对啊，医生的内容是比较严重的，是属于水脑啊，有开刀8到9次啊，其实我们过程中真的很担心呐 啊，也掉泪无数次的，就是之类的、啊，对，那感谢高一那么细心的照顾，他才可以康复，对，啊，当然他康复的状况，以我来看虽然是有落差，可是我觉得已经很满意了，因为毕竟有经过那么严重的手术哦，那个8到9次啊，这个我们心里面都很煎熬啊。阿姨感谢秀仪医师的细心照顾啊，就是我觉得还有妈妈，还有妈妈啦，太太啊，对啊，太太的话目前是属于半全职主妇啊，就是1到5都在家里照顾整天呐、啊，对啊，6日偶尔去法郎那边。做一些那个设计师的工作，对啊，产后的话，其实回家之后的照顾，其实一开始是比较辛苦的，因为妹妹一开始有用鼻胃管呐、啊，对，就是喂食的部分，第一年是比较辛苦的，就是要随时注意有没有呛到啊，然后她会把鼻胃管动不动就扯掉，第一年的照顾是比较煎熬啦，对，那到后来的话，就逐渐的就越好了。对啊，最后就是感谢高一的协助这样子，谢谢。内斜视跟远视，还有散光，还有散光，对，对，就是早产的眼睛的问题是。哦，所以眼睛也是一个很。对。对啊，那么小，戴个那么好过。我们今天都请眼科的。我知道，我也是戴那个眼镜。好，谢谢、啊。谢谢。不好意思，我们可以拍一下照片吗？啊，可以啊。耶、那個，哇，好棒哦，好可爱哦，谢谢。你好喜欢照相哦。好。